支气管扩张需要注意什么？支气管扩张呢是一种慢性的呼吸系统疾病，患者呢需要注意以下几个方面来延缓病情的进展，提高生活质量。首先呢，戒烟是关键。硝烟中的一些有害物质呢，会直接的损害气道，加重支扩的症状，导致呢病情进展。戒烟呢，对于改善呼吸道症状以及预防病情的进展具有重要的意义。第二呢，保持良好的一个生活习惯，充足的一个睡眠，保持室内的空气流通，加强体育锻炼，增强体质，都是减轻支气管扩张的一个有效的方法。第三呢，规范的用药，患者呢应该按照医生的建议，按时按量的用药，尤其是不要滥用抗生素。第四呢，定期的复查，患者呢应该定期呢进行一个胸部影像学的检查以及肺功能的检查，来评估病情。在病情变化的时候呢，要及时的就医，要客观的评估治疗的效果，不单纯以有痰没痰、黄痰白痰、痰多痰少来作为一个主要的标准。建议呢由专业的医生来进行评估。最后呢，保持积极乐观的心态。支气管扩张呢是一个慢性疾病，反复的咳嗽咳痰加重，尤其是咳吐粘液脓性痰呢，往往让人烦恼。患者呢要保持乐观的心态，积极的配合医生的随访评估，正确的配合使用促进排痰的药物，避免呢滥用抗生素。关注我，带您学习更多呼吸健康知识。